Hello，大家好，我是苟有才，一个比特币的老玩家。这期视频呢，我会专门讲一下在上期视频里面留下的一个没有讲清楚的一个问题，就是当时我有提到，在休假期间我有去跟一个大佬交流，然后这个大佬呢是跟我说，他对于比特币市场的一个预期和判断，他认为这一轮的牛市会一直持续到明年的1季度。那我呢，现在就来用比较简单浅显的语言吧，尽可能的简单浅显去跟大家讲一下他的这些观点，他的这个结论是怎么样子得出来的。首先呢，先明确一下他所说的这个牛市是什么样，就是他对于牛市定义是什么。他对于牛市定义呢，并不是说比特币会涨到多少，就并不是说牛市就意味着比特币会到10万啊，或者以太坊会到8000啊，这也是很多博主一直都在反复说的。就8000这个，我记得从3月份的时候就一直有博主一直喊说下个月到8000，下个月到8000。那他并不是这么定义的，他所定义的牛市呢，是指这个市场它能够持续的活跃，就像这一轮，比如说从3万上到5万，然后再从4万上到现在5万7，那每一次上来，你都可以感觉到有一股强大的多头力量在把这个比特币价格一直往上推。那其实推上来的不仅仅是比特币，还有其他的一些各种各样的币啊，各种各样的概念的币。那这些包括了什么呢？包括了各种各样的公链，比如 BSC 的链啊，比如说某某链啊，我就不具体说了。那还有各种各样的平台币啊，比如说这个可能不算平台币吧，比如说这个在 Bybit 刚刚上的这个 BitDAO 啊等等这些币，还有就是各种各样的概念啊，比如说 DeFi 的概念呢，还有 NFT 的概念。NFT 的这个市场的总的交易量呢是一直都在不断的增长，而且不断的突破新高，而且这个增速呢，虽然有所放缓，但是依然它的量还是很大的。那这一些是这一位就是跟我交流的这位大佬他所定义的牛市啊，只要这个市场是这样子的，是一个活跃的，一个不断的有资金涌入的这样的一个市场，那么就会有很多赚钱的机会。那他呢就站在他的这个角度，他希望的倒不是说，比特币年底就可以去到10万，因为从现在到10万也不过是2倍的差别，对吧？但是如果说比特币它真的有一股这样的多头力量不断的往上推的话，那么这个市场机会一多，它就可以去尽可能的抓住很多的机会啊，这个是它的一个主要的一个算是对于牛市的一个定义吧，对于牛市一个定义。那它为什么会这样子判断呢？总结下来有3个原因。第一点，疫情，这一轮的疫情可以说是就从我生出来开始，从来到这个世界上开始，是整个我所遇到的似乎是人类世界最大的一次疫情啊。相比于上一次那个非典疫情呢也很厉害，那应该是03年的时候吧，那个非典疫情呢也很严重，但是呢它持续时间比较短，而且它的范围并没有真的很大很夸张啊，它在一个比较短的时间内就被人类给消灭掉了。可是这一次的这个非典这一次的这个新冠疫情呢，是真的是全人类的事情，每一个国家每个地方它传染性极强，潜伏性又极强，就因为这个疫情导致了整个世界的一个经济格局、政治格局的非常大的一个变化，一个洗牌。这个我相信不用我去特别详细说，大家每个人都有很深切的感觉，就是现在世界上出现了2极，美国1极，中国1极，这2个超级大国，他们在世界上的这个博弈，他们的这个制衡，因为疫情的这个情况已经产生了很大的变化了，对吧？那涉及政治东西呢，我不去多说啊，但是正因为有这样子的一个变局，这种不稳定的情况出现了，所以呢会有很多人，会有一部分人吧，他会尝试的将他的资产去变化成一些其他的东西。那变成什么呢？变成房子吗？你无论变成在美国的房子，无论你是变成美元的房子，还是变成人民币的房子，它都不是一个真的能够让你很肯定的事情。但是呢，如果你把它变成一个看起来似乎是未来有可能会无限增长的这样的一个东西，比如说比特币啊，那么它就可以相应的就前面大家一直有在说这个避险啊，比特币有这个避险的一个属性。那同时呢，我们也发现了，就是也看到了美国在这个疫情里面无限的 QE 经济不好了，对吧？无限的 QE 量化宽松，然后印钱等等，这些都是一个宏观的这样的一个情况，就是因为疫情导致产生了这样一个很剧烈的、很巨大的一个变化，而这个疫情呢，它看起来还会再持续很长的时间。就像英国也说了，他们已经把这个是要全民免疫的了，那也就是说，这个东西将来就会变成人类的一个流感。可是目前来看，这个流感非常的严重，因为一旦得这个病的人，
大家可以去看一下 YouTube 上面那些讲，就是美国 BBC 什么的，是不是 BBC 啊？就他们拍的一些纪录片，讲美国当地那个新冠疫情的那个情况，那个很年轻的壮年的男人在就躺在病床上，插着呼吸机，然后没有办法呼吸，呼吸衰竭那个样子，就你去看，你就会发现这其实真的，一旦你进入到那个面对那样的情况的时候，它是非常严重的，这是一个很可怕的一个疾病。那这个是他认为的第一点，就是疫情的发生和疫情的持续会导致这个牛市它持续时间比较长，这个牛市已经差不多有1年多了，已经不那么严格来算，已经有1年半多了已经有1年半多了。那到明年的1季度的话，就已经差不多有2年的时间了。好，第二点呢是区块链的应用也就是所谓的产品。这从去年的下半年到今年一整年，大家能够发现几个主要的话题 DeFi 和 NFT。DeFi 呢是金融属性金融属性这个比如说借贷借贷这个东西在我们现实生活中是很常见的，各种金融机构银行就是借贷最多的一个机构了，对吧？各种借贷然后还有什么消费金融等等，那都用 DeFi 的方式来去实现了以后这个可以说充满了巨大的机遇，而同时呢也充满了巨大的乱象。因为在现实中，我们这些金融机构，他们都会有严格的强监管你不能随便的放贷，你不能去做一些乱七八糟的事情。可是，在 DeFi 的市场里面呢，你可以，没有人管你而正因为这样子，所以很多的项目它就野蛮的生长，有一些正儿八经做的，还不错，它就真的通过不断的收利息，它都可以赚很多很多钱。那谁赚这些钱呢？就是挖矿的各位朋友们。那有很多人也去做了这个挖矿，做 DeFi 的挖矿等等，有在这个市场去获利那还有像比如说 NFT 这种东西 ，NFT 这个东西其实早在上一轮的这个牛市里面就已经诞生了它早就诞生了，只是在这一轮的时候，它突然一下真的变成了一个很主流的这样的一个产品，一个跟区块链紧密结合的产品，然后又衍生了这个元宇宙元宇宙其实也不是新概念，但是也是在这一轮就爆发了。那元宇宙呢一出来，很多大的互联网公司，比如像 Facebook 这样子还有字节跳动就 TikTok 等等，都出来去讲去提到这个事情去讲他们要发 NFT 有些也已经发了 NFT。这个你就可以看到，在今年这个区块链的产品是真的有正经的去诞生一些东西，一些人们去应用的东西，还有像 GameFi 对吧？是叫 GameFi 还是 GameFi？应该是 GameFi，Game Finance 嘛，对吧？像 GameFi 这个游戏的这种通过玩游戏去赚钱去变现的方式，那也通过区块链更好的实现了总之就是这一轮很多的区块链的应用是真的有落地了。而上一轮像就是17、18年的那一轮牛市准确说是17年吧，当时最多是什么？是分叉，然后还有这个溯源，还有物联网结合这个区块链，就那一轮的很多东西到最后它都没有真的实际应用它没有什么用，真的没有什么用。而那一轮呢也通过 ICO 这样的一种形式，就疯狂的学习了一波整个资本整个资本圈学习了一波币圈人。而这一轮能够很明显的感觉到，跟上一轮在产品方面，在区块链应用方面有了质的一个变化，质的一个发展，这是第二点。第三点，用户。今年一个大佬出来喊的是什么？是谁？马斯克喊了这个狗币，然后狗币呢被很多的人知道了，被很多的人接受了。我相信大家应该都有感觉，比如说你身边有些朋友，他从来不碰比特币，他觉得这个东西是诈骗，是垃圾就他觉得这个太虚了，太不安全了，对吧？但是呢，你问他知不知道狗币，他可能会说，我知道，我甚至还买了一点就很神奇，对吧？也就是说，其实在这一轮的这个比特币的这个发展，今年这一轮比特币的牛市里面，比特币呢已经一定程度上的出圈了区块链数字货币已经一定程度上的出圈了，而且因为呢有特斯拉这样的一个国际巨型的一个企业，它有再去可以说加强数字货币的影响力吧。那这些本来出圈本来这个圈外的人，币圈以外的人，他们进场虽然他们其实在今年有很多都是在这个狗从 0.7 到0.2 以后这样暴跌下来以后就慢慢离场了，但是呢这个数字货币的影响力它已经在那里了，很多人知道了，有很多的套利机会出现在这个市场里面。比如说像有交易所，比如说 FIBEX 嘛，它的那个 USDT 的理财可以做到10个点一年，这很夸张了。然后你像我的视频我有期视频专门讲那个比特币的那个币本位套利这个很多人来问我，很多人本来他并不是币圈的，他只是发现这个套利一年可能
有30%-40%的一个收益，这对于传统金融来说非常的高。只要资金能够安全的进出，那为什么不做呢？对吧？然后 Coinbase 的上市啊，很多机构的入场，这一切都导致了就是这个用户量的剧增，这个币圈的用户量的剧增。就像刚才有提到，虽然很多人他有在下跌之后离场，但是又有很多人一直的关注着这个市场，他们可能随时都会进来，知道它的人更多了，接受它的人更多了。那么说完了这3点呢，就第一点啊是关于这个疫情，第二点呢是关于这个区块链的应用，第3点呢是关于这个用户。那其实总结下来呢，它就是3方面，一个是宏观的宏观的我们人类世界的一个大的变化。第2点就是产品有了一个好的产品，这个区块链的产品开始落地应用了。第3就是用户，宏观、产品、用户这3点都具备，这3点它所产生的一个相辅相成的一个作用，产生了或者说导致了这位大佬他所定义的这个牛市和这个牛市的一个周期那为什么说是明年的这个就是 Q1 呢？为什么是2022年的 Q1 呢？因为在9月22日的时候就美国时间9月22日，美联储呢是有这个公布这个利息的情况，那他也说了，接下来这个政策会收紧，也就是美联储有可能会加息。加息呢，我这里不说的很复杂，因为这个东西不是每个人都懂的。加息通常来说导致的很直接的直观的一个结果就是美元会走强，美元一走强呢，黄金就会走弱，这个是一个可以说是叫什么正常现象吧，就是美元和黄金一直是一个跷跷板的关系，美元一强，黄金就弱，黄金一强美元一弱，那黄金就强，就是这样子来回的。那大家都知道，黄金跟比特币一直都走着一个很像的一条线他们的线很像，就又有点回归了本源的感觉，就是黄金避险，比特币避险。OK， 这一期呢，我讲的内容，我自觉得是还比较干货的。那如果说你觉得我的内容里面有什么样的毛病或者什么样的不同的观点，非常欢迎你提出来，也非常欢迎你加入我的 Discord 社区跟我的朋友们一起来讨论这样的一个话题。这期视频就到这里，非常感谢你的观看。然后呢，也希望你可以给我视频点赞、关注我的频道，以及将我的这个视频转发给你的朋友或者来到我的社区里面。这期视频就到这里。